苏若涵，你我从小一起长大，但这些年无论在哪个方面，我都要输你一头。凭什么？我不甘心，事事都比不过你。既然我这辈子活得不如你，那我就要我的女儿活得比你的女儿好上千倍万倍。我要让苏若涵帮我养大我女儿，把我女儿锦衣玉食的养到18岁，我再把你这个贱种还回去。生产那天，我亲眼目睹闺蜜在医院偷换了我和她的女儿。我却假装不知情，将她的女儿带回家，精心抚养，一养就是18年。妈妈，明远啊，你跟若涵可是养了个好女儿啊！是啊，月月漂亮又懂事儿，现在啊又考上了清北大学，将来肯定前途无限呢。对，肯定前途无限。闺蜜的女儿在我的抚养下考上了清北，而我的女儿却在闺蜜日夜折磨下变成了废人。苏若涵，月月是我的女儿，快把我女儿还给我！许青青，你在说什么？我说，月月是我的女儿，她许爱香才是你的亲生女儿。许青青，你胡说什么？说话要有证据啊！当然有证据，剑生最近经常生病，所以我带他去医院检查，才意外发现他并非我亲生的。根据医院调查，医院说是当年咱们抱错了孩子，也就是说，月月是我的亲骨肉，而他许剑生才是你苏若涵的亲生女儿。什么？这绝对不可能！许青青，我的好闺蜜，你或许以为你现在已经成为了今天这场宴会的主角，殊不知，这场我经营了18年的好戏，现在才刚刚拉开大幕。月才是我的亲骨肉，而他许剑生才是你苏若涵的亲生女儿。我们母女骨肉分离了这么多年，也是时候该团聚了。今天我必须要把2个孩子换回来。妈，这报告上说，月月确实是许青青的亲生孩子。这不可能，这怎么可能？人家夫妻这好不容易培养出个名牌大学生，就这样拱手相让啊！谁都知道若涵这些年为月月付出多少，月月能考上清北，那也全靠是若涵的悉心辅导呀。是啊，就算月月不是亲生的，可是这10几年的感情和心血，也不是说磨灭就磨灭的呀。就是啊，一个养了18年的名牌大学生，一个是蓬头垢面，连走路都成问题的残疾孩子，选谁不用说了吧？就是若涵，我也知道你舍不得，可抱错孩子这件事情上，我也是无辜的呀。我相信你也不愿意看到我和我亲生女儿骨肉分离吧？我的好闺蜜，在你的剧本里，你好像是扮演着一个承受了无尽辛酸与痛苦的受害者，可是你的演技太差，你的无辜在我眼里简直就是个笑话。若涵，月月可是在你身边养了18年呢，怎么是那种残疾孩子比得了呢？你可不能犯傻！哎呀，妈，您就别添乱了。我相信若涵会做出有良心的决定。如果当年医院真的把2个孩子搞错了，那的确应该换回来。那好吧，我同意，把周月月还给你，让你们母女俩团聚。苏若涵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你放着聪明懂事的月月不要，你要这个已经成为残疾的许剑生干什么？妈妈，苏若涵，你真的愿意把月月还给我吗？如果月月真是你的孩子，我愿意。许青青，这出狗血剧我陪你演了18年，今天终于迎来了故事的高潮。我的好闺蜜，今天可是我的重头戏，你可千万别让我失望了。
哎呀，死一边去！若涵呐，我妈从乡下给我带了不少土鸡蛋过来，我拿点儿来给月月补补身体。青青，不用这么客气。月月呀，干妈给你带什么好吃的了？干妈，进来吧。我的大宝贝，可想死干妈了！明天就是你的18岁生日了，有什么想要的，跟干妈说，干妈给你买。只要是干妈买的，我都喜欢。月月呀，可真是小棉袄，聪明漂亮又嘴甜，不像许建生那个短命，又蠢又笨。快死进来呀！傻站在门口干嘛呢？怎么这么喜欢给人家当看门狗呢？发生过无数次。你们，建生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儿，月月，你不用管，他起得来。对不起，妈妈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妈妈，对不起。自从我将许青青的女儿带回家抚养，她就经常找借口来我家。人家地弄这么脏，我养你有什么用？我打死你！青青，孩子也不是故意的，你这么生气干什么？我来擦擦就好了。说什么好？你女儿可是被我打了18年，要是知道了真相，哦，你要哭死我了！许青青，你说你一个当妈的，怎么下手这么狠呀？谁让他天生一副贱骨头，连月月的一根头发丝儿都比不上。怎么，你心疼了？看你说的，剑生不也是我的？老公，你刚才说什么？剑生是你的什么？若涵，你听错了吧？宁远他……哦，我说剑生不也是我的晚辈吗？咱们看着长大的，哪看得下去啊？是啊，起来。这么多年，我也劝过闺蜜很多次，不要打骂女儿，可她怎么都不听。月月，明天你过生日，有什么想要的？妈妈已经决定把她这些年赚来的所有财富全部转赠给我，作为我的成人礼。我没什么想要的了。筹谋多年的计划终于成了，那干妈给你订个蛋糕，再做一桌好吃的，好不好？妈，明天也是我的生日，可不可以给我买一双新的鞋子？这都冬天了，怎么还穿凉鞋？这双鞋是去年月月扔掉的，闺蜜说剑生只配穿月月不要的，这一穿就是一整年，就算脚上生了冻疮，闺蜜也不肯给她换。剑生啊，来妈这，乖，来。他到底犯了什么错？你为什么要这样打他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月月，是不是干妈吓到你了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现在就带他走。妈，我错了。往常一旦我开口劝闺蜜别打剑生，闺蜜就会打得更狠。这次我想她会做得更加过分。来，妈妈，喝点热水。喂，晴晴，明天我给月月安排了生日宴，请了很多宾客，你和剑生也来吧。月月的生日宴呀！好，你告诉月月，干妈一定到场啊！呸！死东西！我到底是不是你的女儿？月月，生日快乐！谢谢。大家都在饭店等我们了。干妈，剑生怎么没有来？今天也是他的生日呀。你说他呀，被我打断腿了，在家昏迷着呢。剑生，他没事吧？他能有什么事儿？不就是腿被我打断了吗？还喘着气呢。
小问题。我的好闺蜜，你真是一点都藏不住。难道打断我女儿的腿是一件值得骄傲的事情吗？宝贝啊，今天可是你的生日，干嘛呀？是绝对不允许有任何晦气的东西来破坏的，知道吗？啊！苏若涵，怎么回事？月月的手怎么受伤了？孩子磕磕碰碰不是很正常吗？剑生不是也整天浑身是伤吗？怎么能跟月月比？月月可是……好了，快吃蛋糕吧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月月从小就娇生惯养的，可比我家那个贱种金贵的多了，所以更得仔细的照看着，不是？这也都怪你，昨天打剑生，搞得我们家都是玻璃渣子。月月也是因为要帮忙打扫，才被划伤的。月月，以后这种苦活累活就给你爸妈干，你最大的任务就是在家里享福，知道了吗？月月，你还有什么愿望？跟干妈说，干妈一定帮你完成。我想考清北。哎呦，好宝贝，以你的聪明才智呀，一定能考上清北的。到时候，干妈一定给你一份永生难忘的惊喜。永生难忘的惊喜，我的好闺蜜，我也给你准备了一个巨大的惊喜。许青青，你准备好接受我给你准备的惊喜了吗？苏若涵，你是不是疯了？就凭他许青青一句话，还有这个所谓的亲子鉴定报告，你就要把月月送给他？周月月的确是许青青的孩子。18年前，孩子出生的时候，我在医院亲眼看见了2个孩子被调包了。18年前，孩子出生的时候，我在医院亲眼看见了2个孩子被调包了。苏若涵是不是疯了？如果你18年前就知道2个孩子被我调包了，他怎么会这么多年都无动于衷？是不可能吧？要是看到了，为什么不换过来啊？是啊，这若涵不像是能做这种傻事的人啊。这中间会不会有什么隐情啊？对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苏若涵，你既然早就知道真相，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们？为什么让我们的女儿受那么多年的罪？我不信，妈妈，我怎么可能不是你的亲生女儿？我要不是你的亲生女儿，你为什么愿意把这些年挣的所有财产送给我？月月，那都是爸爸为你争取的。周明宇，希望真相揭开的时候，你还能像现在一样义正言辞。苏若涵一开始也十分犹豫，我早就觉得不对劲。可是当年若涵身体虚弱，为了要这个孩子大出血，差点在医院把命给丢了。他把月月看得比自己的命还重要。是啊，妈，当年你和周明远为了让我怀上这个孩子，不也是煞费苦心吗？你胡说什么呢？我们都已经结婚了，你为我生孩子那就是应该的。我知道生完孩子你怨我把持着公司，但这社会上哪家不是男主外女主内？我从来没有亏待过你。我也不是那个意思，只是你既然这么重视孩子，又怎么可能眼睁睁看着他被虐打，置之不理？妈，我看他是得了失心疯。我不信，我不信！就这么一个破报告和他一句话，我的乖孙女就变成那个废人了。我的孩子在出生的时候，右肩膀上有一个心形的胎记。许建生到底是不是我的孩子，一看便知。真的有个胎记！苏若涵，你还是人吗？你为什么不早点说呀？为什么要让我们周家的孩子在外受那么多年的苦？你个毒妇！苏若涵，你是不是脑子有毛病啊？这孩子不管怎么说也是我们周家的后代，更是你的亲生骨肉啊！你就眼睁睁看他10几年受欺负，无动于衷。就是啊，
你明知道他是你的孩子，你还眼睁睁的看着他被许青青打断了腿，你可真是个铁石心肠的畜生啊！明媛，马上就跟这个女人离婚，就是她配不上你，也配不上咱们周家的儿媳。就是离婚，离婚，就是离婚，没错，离婚，没错，必须把他赶出我们周家。这孩子再怎么说也是我们周家培养多年的，绝对不能让给外人。是，我们周家绝不能容许这样蛇蝎心肠的人做儿媳。苏若涵，我要和你离婚。这怎么可能？怎么会这样？月月，这有什么不可能的呀？苏若涵她就是个毒妇，我才是你的亲妈呀！你好好想想，这么多年我对你不好吗？所以，你真的早就知道我们被调换？是，这么多年，当着你的面扇我耳光的时候，你在想什么？每一次我被折磨到快要活不下去的时候，你在做什么？我腿被打断的时候，你又在做什么？你在照顾仇人的女人，你在给他过生日，是不是？他每一次打你，我都有劝过，可是许青青从来不听。那你为什么不把我换回来？为什么？明明有那么多次机会，只要你一句话，我就不会再被虐待。你眼睁睁看着我被人虐待打骂，变成这副人不人鬼不鬼的样子，你好狠的心呐！你究竟为什么这么对我？还能因为什么？肯定是因为他根本就不在乎你。你根本不在乎我，为什么要把我生下来？你为什么要让我活得生不如死啊？剑生，别碰我！你更不是我妈，我恨你们所有人！完了，快打电话！这一切终于要结束了。喂，我要报案，花园酒店有人跳楼，麻烦你们赶紧派人过来。先生，我的儿子，先生，先生，不要碰他！苏若涵，你个杀人凶手！亲手逼死了自己的亲生女儿，你根本就不配活在这个世上！要不是你，他还不会受这么多苦，也不会弄成这个样子。要不是你，他也不会伤心的跳楼自杀。你根本就不配做一个母亲。你明知道真相还袖手旁观，你比施暴者更可怕。大家都过来看看，都来看看，这个女人太恶心了。她明明看到自己女儿被调包，竟然默不作声，还把别人女儿带回家抚养。竟能眼睁睁的看着自己的女儿被抱错、被虐打，腿都被打断了。他才不管这些，还替别人养女儿，把别人女儿培养成清北的高材生。最可怜是他自己的亲生女儿啊！知道真相后不能接受，就跳楼自杀了。亲生女儿都跳楼自杀了，他居然跟个没事人一样。为什么？为什么受伤残疾的不是你？你不配活在这个世界上，不配留在我们周家。没错，你马上从我们周家滚出去！妈妈，为什么你会这样？你肯定是有什么苦衷，对不对？妈妈，你说出来，我们都会帮你。渊渊，别叫她妈，她已经不是你的妈妈了。妈妈，没错呀，月月，我才是你的妈妈呀！苏若涵，
亏我一直把你当成最好的闺蜜，即便因为月月是你的女儿，我对她也比对自己的孩子还要好，连我自己的孩子我都忽视了。你明明知道咱们的女儿被调换了，为什么不说出来？你为什么要霸占我的女儿，让我们不能相认？你这个罪魁祸首，你差点毁了2个家庭！别装了，这不正是你想要的吗？你什么意思？我听不懂。许青青，你知道吗？其实你的演技真的非常好。这些年，我有无数次差点因为忍受不了你浮夸的表演，想提前拆穿你的谎言，但我都忍住了，为的就是在这一刻，让你和你的帮凶堕入绝望的深渊。你说什么？什么帮凶？什么深渊？你脑子是不是出问题了？脑子有问题的人是你。你以为我真的会眼睁睁的看着你把我的孩子带在身边虐待18年？苏若涵，你什么意思？你们就真的确定这躺在血泊里的孩子是我的女儿吗？你们就真的确定这躺在血泊里的孩子是我的女儿吗？大家快看，事情好像出现反转了。你说这话到底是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就是，你到这一刻都还在演戏。我演什么戏了？刚才大家可都是看着的，就是你逼死的剑圣。是啊，即便他浑身是伤，都是你亲自打的；即便是你的一句话，逼得他走投无路，你却还在扮演着一个不明真相的无辜者。你是不是认为你们的计划天衣无缝？你少血口喷人！你以为你污蔑我就能洗清你的罪恶吗？我告诉你，无论你再怎么狡辩，都是你害死了你的亲生女儿。我没有害死我自己的亲生女儿，害死自己亲生女儿的另有其人。我看你真是疯了，见谁有谁。刚才发生的一切，大家都有目共睹，你还想抵赖，都晚了。就是，刚才也是你亲口承认，说看着孩子被调换，也是你让人去见你孩子身上胎记。我看他是亲眼看见自己的女儿死了，已经疯了，然后胡乱攀咬，想让我们大家都不好过。就是这样的。苏若涵，你别以为你说几句装神弄鬼的话，就能把你自己犯下的错隐藏过去。是吗？我是犯了错。我犯的最大的错就是当年不顾父母的劝阻，一心想嫁这个一穷二白的周明远。你这个毒妇，是你害死我们的女儿，我倒还没有说后悔娶你呢。苏若涵，儿子哪里对不起你？你仗着自己家大业大，就对我儿子颐指气使。你怀孕的时候，他整宿都睡不好觉，他把你捧在手心里，你竟敢说后悔嫁给他？把我捧在手心里，周明远真正想捧在手心里的人，现在就在这里。他不惜一切代价，甚至牺牲自己的亲生女儿，也要与之苟且的人，不就是你吗，许青青？不就是你吗，许青青？你血口喷人！你眼见自己的罪责躲不过，就想给我安上莫须有的罪名吗？是啊，那个时候苏若涵怀孕，明月起早贪黑往医院跑，每天陪着她，变着花样给她做营养餐。有几个男人能做到这样啊？是啊，就是他跑去医院想看谁，恐怕只有他自己心里最清楚。个贱人！我儿子对你还不够好吗？这些年你不工作在家，都是我儿子养着你。你现在竟然往我儿子头上泼脏水，用我家公司的钱养我，这不知道的还真以为苏氏集团改姓周了呢。你们家除了有个公司，你还有什么？明月当初可是相了不少比你还好的姑娘，早知道你是这么个颠簸子，我当年说什么也不会让明月娶你。
你周家的孩子也不会被人害成那样。你个毒妇！妈，苏若涵，再敢这样空口无凭的造谣，我就起诉你，让你付出应有的代价。没错，我许青青行得正坐得端，从来不做亏心事。今天敢在这里这样的污蔑我也要告到你破产。我看他呀，就是害怕被追究责任，所以祸事都你。周明远，你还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啊！天哪，明远真的跟这个女人这不是真的，这不是真的，这是这个毒妇她伪造的。苏若涵，你个贱人！这不是真的，不是真的！天哪，明远跟这个女人真的……哎呀，够了！青青，不用害怕，我承认这些照片都是真的，那又如何？你终于不装了。我为什么要装？我就是和青青两情相悦，又如何？你这种恶毒的女人，难道值得我去真心对待你吗？别忘了，你可是害死了我们的亲生女儿！就算是明远有错，那也是你逼的。你连自己的亲生女儿都不在乎，你会在乎明远吗？是啊，明远以前对你多好，我们可都是证人啊。他只不过是犯了男人都会犯的错，你既然发现了，为什么？就是呀，你要是早点向明远示弱，多多关心他，说不定他早就回心转意了呢。怎么会被别人迷住了眼睛呢？你这个疯女人！发现明远心不在焉，你也不提醒；发现孩子被换了，你也不管。这个世界上到底有什么是你在乎的？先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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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妈。怎么会这样？周明远，其他人不知道我们这些年的生活真相，我不怪他们，但我对你到底怎样，你心里最清楚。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你要这样背叛我？做错了什么？像你这样的天之娇女，又怎么会觉得自己错？当年我费尽心思追你，也是用尽了感情，而你呢？一副高高在上的样子，我呸！要不是为了你家的产业，我怎么可能热脸贴你的冷屁股？我以为你都愿意嫁给我了，这产业早晚都会是我的。可谁成想，你宁愿把所有资产都留给孩子，也不愿意交给我，为什么？所以你就伙同我的闺蜜一起背叛我，换走我的孩子。什么？这孩子竟然是明远换的？怎么会这么远？这是真的吗？你和许青青在我生产虚弱之时，设计偷换我们的孩子，是不是？是又如何？明远，这……妈，不要担心，青青的女儿也是我的女儿。苏若涵，你聪明一世，根本没有想到吧？你养的是我跟别人生的女儿。你们想让我替你们培养孩子，这招还真是恶毒。青青远比你温柔懂事，你的女儿也没有青青的女儿聪明啊。事实证明，我的选择没有错呀。没错，咱们的女儿啊，就是最厉害的。月月已经18岁了，按照你之前立的赠与证明，现在整个苏氏都是月月的，而月月是我跟青青生的亲生女儿，她的自然就是我们的，而你的，你等着喝西北风吧。是啊，若涵，事已至此，我们周家也不追究你没有照顾好孩子的责任，看啊，就净身出户好了。不然我们追究起来，你可是要吃牢饭的。明远啊，幸亏你留了一手，不然我们周家的名牌大学生就要流落在外了。听见了吗，苏若涵？
你该滚出去了啊！周明远只是为了我的钱，所以如此残害我。那么你呢？你是我从小到大最好的朋友，我对你甚至比我对我自己还要好。我真的很想知道，你到底为什么要背叛我？为什么？我最讨厌就是你这副自以为是对我很好的清高样子。我许青青到底哪里不如你？凭什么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我却永远只能当你的绿叶？凭什么所有人的目光永远停留在你的身上，而我却只能依附在你的背后，没人疼，没人爱？凭什么？就因为这些？没错，因为这些，难道还不够吗？纵使你前半生过得再好，有什么用？你所拥有的一切，现在我还都是我的。苏氏的资产是我的，费用是我的，月月也是我的。谁说月月是你的？苏若涵，你别以为你拿出一张莫名其妙的鉴定书就能证明月月是你的孩子。我告诉你，亲子鉴定可是我亲自去做的。我看着苏若涵呐，一定是受刺激太大，得失进风了。大家不要管他，他这份鉴定一定是假的。我带青青去做了最权威的鉴定，月月就是我们的女儿，不会有错呀。苏若涵，我劝你还是不要再自欺欺人了，这辈子你已经输了。你如果知道事情的真相，你会后悔的。再后悔？我不可能后悔。是我这辈子过得是不如意，可是我的女儿却被你捧在手心，从小锦衣玉食的享受着你的疼爱，而你的女儿却只能在我身边苟延残喘，像条狗一样被我使唤打骂。所有穿的衣也只能捡我女儿不要的垃圾。每次看到我打骂你女儿的时候，你心里也不好受啊。要不你怎么总是劝我？你越是劝我，我就打得越狠。我怎么会后悔？我看到这一切，我痛快极了。我告诉你，我绝不会后悔。这不就典型的毒闺蜜吗？就是啊，见不得别人比她过得好。有的人呢，就是喂不熟的白眼狼，别人对他再好有什么用啊？他就是这样回报人家的。你们这群人冲我呲牙咧嘴的干什么？我告诉你，我可是给周家生了一个考上清北的名牌大学生，而他误读还尚且不识字呢。他居然能放下一切，眼睁睁的放任我欺负他女儿。你们说，到底谁更可恶？青青，跟这个疯婆子置什么气？她马上就要面对现实，整个苏氏就会是我们一家三口的了。你好好看看，月月和剑生到底是谁的女儿？啊！这怎么可能？骗我！这怎么可能？你骗我！你居然伪造了2份报告来骗我们！我骗你？我从没有骗过任何人。可是你刚才亲口承认，当年你亲眼看到2个孩子被调包了呀。就是，也是你说孩子在后肩膀上有爱心型的胎记，刚才在现场我们已经验证过了呀。是啊，到底什么是真的，什么是假的？月月，我是你亲生父亲，这点绝对不会错呀！你不要听这个疯女人瞎说。没错，你的孩子可是我亲手调换的，不可能有错。怎么是这样？你怎么就能确定你带走的是我的女儿，我带走的就是你的女儿呢？杜若涵，你怎么能这么歹毒？我们一家人好不容易团聚，你竟然还想让我们分崩离析！你怎么没在难产的时候死在医院？毒妇！没错，我是不会信任，就是见不得我过得比你好。可惜呀，我马上就要赢过你了，你想骗我，没门！苏若涵，你不要妖言惑众，我看你就是知道了我跟青青的关系，故意拿一份假报告来刺激她的吧？我确实是早就知道你和青青的关系。哼，你们看，我就说，只不过不是最近，而是18年前。
什么18年前，这么久，有这么久？你说什么？18年前，我生产那天，看到我的丈夫出现在我最好的闺蜜的病房。你胡说，怎么可能？还真是。真是他！哎呀，真的是，太过分了！怎么在当天，我起身去上厕所，意外发现我丈夫前往了另一个病房。我悄悄跟上去，却发现病房里那个人是我最好的闺蜜。小声点，孩子还在呢。明远，你准备什么时候和苏若涵谈判？别着急，青青。苏若涵那个贱人，无论如何都不松口，把苏氏企业移交给我。他还说要把全部资产都留给孩子。什么？那我们……我有个更好的主意。什么主意？我们让苏若涵替我们培养女儿，把她的女儿换到手里，等到女儿成年，继承了整个苏氏，我们再把他们换回来。真是个好主意！明天你带苏若涵出去，我找个机会把孩子换掉。所以，你那天就知道了一切。没错。那你为什么什么都不说？你竟然还表现得毫无破绽，你肯定……那你为什么要阻止我们换孩子？我刚才就说过，你怎么确定被你带走的就一定是我的女儿？你什么意思？从你进门认亲开始，我就从没有肯定说过剑生一定是我的孩子，而月月一定是你的孩子。如果月月真是你的孩子，我愿意。我的孩子在出生的时候，右肩膀上有一块心形的胎记。许剑生到底是不是我的孩子，一看便知。可是你说那个爱心形胎记，那确实是剑生身上的。我是说，我看到了孩子身上有胎记，但并不只有一个孩子身上有这个胎记。这话什么意思？当年我意外听到了你们二人密谋要调换我的女儿，于是我等你们做完这一切，趁他陪你出去上厕所时，把我们的孩子调换了回来，并在另一个孩子身上也做了同样的胎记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你骗我的！你怎么可能能把孩子换回来的？不可能！你不信，也可以验证一下，看看月月背后有没有一样的胎记。真的有。既然苏若涵早就知道明远要换孩子，如果按照他说的，已经把孩子换回来了，那月月就是他跟明远的孩子，那刚摔死的不就是？不对，剑生不是我的孩子，剑生不是我的孩子，月月才是我的女儿，我亲自去做过亲子鉴定的。你去的那家鉴定机构，恰巧是我们苏氏的投资产业之一。你送去的检测报告，我早就收到消息，所以你的报告也被我调换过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你在胡说！你个疯子！不可能！不然我为什么明知道孩子不是我还要把全部的资产留给他呢？我当然要留给我的亲生女儿。伯母，你没事吧？苏若涵，你以为仅凭你的三言两语就可以改变现在的结果吗？什么把孩子换回来了，什么调换了鉴定报告，我根本就不信！我不相信，你早在18年前就知道了我的计划，还能隐忍这么多年。你做不到，不代表我做不到。我是不会信的，我不会信。月月就是我的女儿。我就知道
你们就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苏女士，我们来了。苏若涵，你这什么意思啊？这是我从京市请来的最先进的鉴定专家，他们能够进行现场鉴定，即刻给出结果。既然周明远和许青青一口咬定月月是他们的孩子，那我们就在现场鉴定月月到底是谁的孩子。苏女士，只需要母亲和孩子的2份血液样本，我们即可在鉴定设备上为您做出鉴定结果，并生成报告。好，如何？许青青，你不是口口声声叫嚣着月月是你的孩子吗？你敢不敢做这份亲子鉴定？青青，你不要听他的，他一定是妒忌我们一家。我要做，苏若涵，我是不会让你得手的，我一定让你输得心服口服。月月，别怕。看苏若涵这胸有成竹的样子，难道月月真是他女儿？那又怎么了？总之，2个孩子都是我们周家的种。没错，没错。明远呐，不管月月是他们俩谁的孩子，总之都是咱们周家的孩子。放心吧，妈，我是绝对不会让咱们周家的孩子流浪在外，我也绝对不会放弃周氏集团。周明远，我会让你们的雷梦一点点破碎的。苏若涵一定是骗我的，月月一定是我的女儿。苏女士，您确定月月小姐身世和您的预料相符吗？这报告……怎么会这样？我就知道你是骗人的，月月怎么……这怎么可能？不，月月明明是我的女儿，她明明是我怀胎10月生下的女儿，不可能，这不是真的，不是真的。刚才是我看错了，不过许青青，你看清楚了吧？我不相信。月月，你是妈妈的女儿，对不对？这么聪明漂亮，前途无量，怎么可能会是苏若涵那个贱人的孩子？这是我的女儿，我的女儿！青青，青青，你冷静一点。苏若涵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不想干什么，我只是想让真相让大家知道。怎么样，死心了吗？如果剑生不是你女儿，那为什么每次我打骂他的时候，你都要出来劝我、阻拦我？为人父母，怎么忍心看任何一个孩子遭受那样的折磨？只是我没想到，我越是劝你越是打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剑生不是我的女儿。来，妈掌，乖，来，我打死你个贱人！报应，真是报应啊！想虐待别人孩子，结果把自己女儿给打残废了。是，这么恶毒的女儿就不应该进我们周家的门。还好，我把孩子给我们换回来了。这个女人呐，疯疯癫癫的，肯定是接受不了把自己的孩子给害死了。就是啊，就是自己的孩子。女儿，妈妈在这儿呢。你们见到我女儿了吗？剑生，你去哪儿了？红的，大红的，不对，红的。
老婆，多亏了你，咱们家才没有被拆散。现在他人已经死了，以后我们可以好好过日子了。滚！老婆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你就原谅我。你也不希望月月以后没有爸爸吧？我知道你还生我气，我让你消气，我该死，都是我的错，都是我不好，求求你原谅我。你们好好处理青青的尸体，警局备案的事情我来处理。好的，苏女士。若涵呐，这一日夫妻百日恩，这千错万错都是许青青那个狐狸精的错了。我儿子他只是一时没想开，你就别上纲上线了。是啊，月月这名牌大学生还是咱们周家的孩子，没有流落在外，这不是皆大欢喜吗？啊，这男人有的时候会被外面的野花迷了眼睛，他都是正常的。只要他不说服你离婚，那他的事都是在你这儿的，是吧？你就一点错都没有吗？18年前，你要是给明远说开了，哪有现在的事情？你们有什么资格跟我叫嚣？这么多年，我的好脸怕是给多了。各位都忘了，我姓苏，是京市首富的苏。你这是什么话呀？你现在还在我们周家，你还是我们周家的媳妇儿。您不说，我倒是忘了。周明远，明天上午9点，民政局离婚。什么？苏若涵，你不要这么绝情吧！再怎么说，我也陪你把月月抚养长大了，我没有对你们母女不好吧？他贱生的，他何其无辜！你作为他的亲生父亲，你有管过他一次？那种残疾孩子，怎么跟我们家月月比啊？住口！让我恶心！明天必须离婚。已经掌握了周明远在公司贪污公款的证据，一定会让他吃上牢饭。苏若涵，离婚对你有什么好处？再怎么说，我现在在苏氏身居高职，现在整个苏氏都是月月的，月月是我们周家的孩子，她也得跟着我。好，月月，别跟那个疯子，你跟爸爸跟奶奶走。我不要和你们这些恶心的人走啊！我要和我妈妈在一起，我要跟我妈妈在一起。你的东西我已经派人送到你妈家了，明天上午9点，民政局离婚。如果你敢不来，我就让你知道苏氏到底姓什么。妈妈，我们回家。好，妈妈带你回家。小兔崽子，我白疼你！怎么回事？你该不会被苏若涵真踹出门了吧？是啊，别让咱们的合作也受到影响啊！想想办法呀！行了行了，你有件事情就到这儿，你们回家吧。苏若涵不会把你真的给开除吧？他把我开除，这么多年，我早就把他一步步边缘化了。可你看他隐忍这么久，等到18年后，就等着看许青青的作死，他不会留有后手吧？他也就在这情情爱爱上可以隐忍。他离开公司这么久，我就不信他还能控制住我。总之，这个婚我绝对不会离。苏家所有的资产，早晚都是我的。妈妈，如果爸爸回避你，不跟你离婚怎么办？放心吧，妈妈早就准备好了对付他的计划。周明远这个无耻之徒果然没有来民政局，这样也好，给了我直接来公司把他除掉的理由。你不长眼啊！你知道这是给谁的咖啡吗？这可是给金秘书的咖啡。哎呀，完了完了完了！这下我肯定要被开除了。我怎么不知道苏氏集团现在还归什么金秘书管了？你是新来的吧？竟然不知道金秘书，他可是周总的秘书，
在这个公司说一不二的。原来是周明远养在公司的那个狐狸精，竟然也能仗着他的权势作威作福了。金秘书，周董对您可真好，上班时间只有您能带我们出去玩。是啊，这公司上下谁不知道苏氏是您和周总的天下？明远说了，我开心啊才是最重要的，毕竟啊，他那么爱我。家里那个黄脸婆，丈夫不生了个女儿，攥着明远不撒手。有您这样聪明又漂亮的知心人在，谁还会在乎家里那个黄脸婆呀？就是他哪有你年轻，有什么资格跟您争？我给明远生个儿子出来，那个黄脸婆就不得不退位了。这就是我的咖啡。对不起，金秘书，不小心把你的咖啡打翻了。什么？你不知道我每天10点必须要喝一杯咖啡吗？都是他，是他把你的咖啡撞翻了。你就是周总家那个黄脸婆，你竟然还敢来公司！你就是周总家那个黄脸婆，你竟然还敢来公司！原来你就是周总家的那个家庭主妇呀！人老珠黄，还把持着周总不放，真是不要脸！就是，像你这种德不配位的女人，就应该多挨几巴掌，长长见识，认清现实，赶紧从周总身边滚开！你知道我是谁，还敢对我动手？看来周明远把你的胃口养大了。我当然知道你是谁，你不就是明远在家里养了18年的家庭主妇？明远早就告诉我了，一个让他倒尽胃口的女人。我让他倒胃口，这么说来，你倒是他的心头好了。那当然，整个苏氏谁不知道周总对金秘书有多好？金秘书才是我们认定的夫人。你这种黄脸婆，赶紧滚出去！滚出去！快滚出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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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听见了不？识趣的话就赶紧滚！这里是苏氏集团，不是你随便撒泼打滚的地方。那你算什么东西？胆敢对我耀武扬威？我算什么？我是周总身边的贴身秘书，也是他唯一的心肝宝贝。心肝宝贝？你就是一个无耻至极的插足者！苏氏企业竟然还有你这种不自爱的女孩子，甚至还有一群同样三观不正的人做你的簇拥。你说什么呢你？我没有空跟你这种小角色打嘴炮，叫周明远滚出来见我。就凭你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明远之所以躲着你，就是想跟你离婚，而你不肯。是啊，秦秘书，可不能让他再缠着周总了。不必大费周章，我就是来和他离婚的。你说什么？你真的愿意和明远离婚？你真的愿意跟明远离婚？没错，我这次来苏氏，一是为了找周明远离婚，二是来看看公司的真实情况。真没让我失望，找到了很多蛀虫。你说什么呢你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，也敢来巡查周总公司？不够明显吗？我才是这家公司真正的主人。看这个黄脸婆是疯了吧？他竟然说周总的公司是他的！我已经在这个公司5、6年了，一直没有见过你。若这公司真是你的，你为什么一直没来执掌大权？你这个满嘴谎言的女人！我看你今天来啊，根本不是跟明远离婚，你就是为了骗我见到明远，然后继续纠缠他打感情牌，是不是？蠢货，你真以为所有人都跟你一样喜欢3心2意的男人？你说什么呢你？明远对我可是真心实意的。你看清楚了，每次明远去陪你的时候，都会给我转账来补偿我，可见啊，他有多么的厌恶你，而又是多么的爱我。我们金秘书和周总才是真爱，而你只不过是他例行公事的工具罢了。小姑娘，我劝你找男人擦亮眼睛。周明远那张嘴脸，你也下得去嘴？你说什么呢你？我今天就要替周总好好教训教训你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黄脸婆！我没时间跟你在这耗着，你愿意守着你那恶心的男人就自己守着。周明远，我知道你在2楼，赶紧给我滚下来！周明远不在这儿，明远正在跟合作商进行一场重要的会谈，除了我的电话，他谁的电话都不会接。我怎么不知道他还有什么重要的合作商？我们公司的事儿，周总为什么要告诉你一个只会打扫卫生的保姆？金秘书可是周总的贴身秘书，
他的行程自然只有金秘书知道。就你这种女人，浑身上下没有一件名堂，整日就知道洗衣服做饭，公务上的事情你能帮上明远什么忙？他当然什么都不会告诉你了。连高定都没有见过，就敢在这里跟我叫嚣，看来周明远对你不怎么样吧？你说什么呢你？你只不过是占了个先手，明远当年什么都不懂，才会跟你这种女人结婚。是吗？恐怕他不跟我结婚，也没有机会执掌这家公司吧？你还真是把自己当成公司的女主人了。恐怕你还不知道吧？明远每年给你和你女儿送的礼物，不过都是我挑剩下的，在他心中占据重要位置的人，恐怕也不用我多说了吧。金秘书可是周总最得力的助手，也是周总心里最重要的人。若真是如此，他怎么会连一张结婚证都不愿给你啊？你胡说什么呢你？要不是你这个黄脸婆占着位置不放，明远怎么会不跟我结婚？周明远这个蠢货带出来的人，跟他一样蠢，喜欢自欺欺人，牙尖嘴利。我让你再胡说八道，来人，把他给我按住！是。你们想干什么？光天化日，在一个大型企业，你们敢随便打人？你挑衅我，就是威胁公司的尊严。我当然有资格替公司上上下下的人好好教训你。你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这可是苏氏的地盘，你最好给我放老实点儿。今天我就好好替公司的人。哼，你以为你和京氏首富一样姓苏，就妄想成为苏氏集团的老板吗？不知廉耻！首富苏家岂是你能笑想的？苏氏是首富亲手交给周总的，跟你这个死保姆有什么关系？苏若涵这个名字怎么这么耳熟？你们快看，这不就是昨天上热搜的那个女人？我也想起来了，她的女儿被她的闺蜜换走虐待了18年，她却无动于衷，最后还害得她女儿跳楼自杀了。没想到周总竟然娶了这样一个狠毒的女人，竟然是你！哼，真是个蛇蝎心肠的女人，竟然将明远哥的孩子残害致死！你们这么对我，一定会后悔的。后悔？我长这么大，我都不知道后悔2个字该怎么写。就算我犯了天大的错误，有明远帮我兜底了，这就是明远给我的底气，你这辈子都无法企及。他给你的底气，这恐怕是苏氏和我给他的底气。放屁！你算个什么东西？苏氏价值1000亿，那可是靠我们周总一点一点用手腕累积起来的。没错，你就是个冒牌货。苏氏集团是明远用自己的手腕运作起来的，肯定不是因为你。手腕？哼，他的手腕倒是和从前一样，只会围着女人转罢了。不过还能吸引到你，说明这一点对你起作用。你闭嘴！你竟敢讽刺明远！我知道你就是嫉妒我，你嫉妒我得到了明远所有的爱，所以你才故意说这些话，想要离间我和明远的感情，让我们之间分崩离析。我呸！我从来没见过像你这么恶毒的女人，自己得不到，还要毁掉别人的感情。你们究竟到底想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我要替明远报仇。你害了他的亲生女儿，我要让你也体会到那种切肤之痛。你们在干什么？放开我妈妈！妈，你没事吧？月月，我没事。周小姐，您怎么来了？我是来找我妈妈的。你们这帮人真是不知天高地厚，竟敢欺负我妈妈！周小姐根本就是个冒牌货。不对吧，金秘书？周总带过小姐来，她就是咱们周总的女儿啊。我看你们是忘记了，昨天热搜怎么说的？明远的孩子就是被这个狼心狗肺的女人害死的。是啊，那她就是那个假千金，
是苏若涵那个恶毒闺蜜的女儿？不是的，我是爸爸妈妈的亲生女儿。我们昨天现场做了亲子鉴定的。是吗？那热搜上可没有说。无良媒体只会报道一些夺人眼球的信息，至于事实的真相，又有谁能在意呢？你不要以为你一番冠冕堂皇的说辞，就可以抵消你对明远犯下的过错。你根本不配做他的妻子。你们不要欺负我妈妈！你一个假千金，还敢在这里颐指气使！今天我要替明远狠狠地出这口恶气！来人，把他们两个冒牌货给我按住！你们要干什么？你们别过来！你们要干什么？他还只是个孩子，有什么事冲我来！妈，你们这两个冒牌货，在我面前想上演一出母女情深的戏码，我住手！你们都在干什么？好，周总好，周总好。明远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替你出气呢。出什么气啊？我都知道，就是这个黄脸婆害死你的亲生女，她现在居然把这个冒牌货当成宝贝一样。蠢货！还有你们几个，还不给我滚！是。月月，你没事吧？老爸开会来晚了，有没有哪里受伤啊？你公司的人真厉害，连我和妈妈都敢欺负。周明远，我不管你公司的人对我怎么样，但月月是无辜的。谁给你的胆子动我女儿？她根本就是个冒牌货！我自己的女儿，我会认不清？要你在这多管闲事？多管闲事？你是不是搞错了？你不是一直跟我说，你早就想跟这个黄脸婆离婚了，跟我在一起吗？我只是跟你玩玩，你还真敢蹬鼻子上脸！说什么？你跟我只是玩玩吗？没错，你就是一个玩物。是什么脸，让你敢对我老婆跟女儿动手？你被开除了，现在就给我滚呐！你被开除了？你开除我？你居然想开除我！当初让我帮你窃取公司机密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开除我？你当时让我帮你联系财务做假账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开除我？现在我没有利用价值，你想把我一脚踹开，你想开除我，我告诉你没门儿！你这个疯婆子，胡说八道！我叫人把你送走。好啊，你居然要送走我，那我就让所有人都知道，周明远这几年在公司做的那些龌龊事。什么意思啊？你要跟我鱼死网破？你把我的事情捅出来，你也别想好过。一直都在骗我，不是说你爱的女人只有我一个吗？可是事实呢？我在你心中的位置，比不上一个黄脸婆。够了！你要多少钱，我都可以给你啊！现在马上，卷铺盖走人呐！金小姐，他能给你的，我3倍给你，还能保证你的人身安全。只要你答应替我作证。你帮我，你又想让我帮你做什么证？老婆，对不起，刚才是我来晚了，让你受委屈了。你是来公司干什么？不必了，我今天来只有一件事，就是和你离婚。你，老婆，你看你说的，我们回家再说。不必了，没有什么事情不能在这里说的。你们都看什么？还不赶紧回去上班！不必，有些事情也应该让苏氏集团的人知道。老婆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不要叫我老婆，信。刚说的都是真的。自然，只要你帮我作证，列清这么多年周明远在苏氏掏了多少钱出去，我一定保证你的人身安全。你别听他的！你不是想让我娶你吗？我可以娶你啊！我可以娶你啊！我们在一起这么久，我不会亏待你的。你不要做傻事啊！金小姐，你还在执迷不悟吗？你看看这个男人，他自私自利，眼里只有自己，任何人触碰到他的利益，都会被他毫不犹豫地抛弃掉。苏若涵，你到底想干嘛？你想离婚？好啊，我可以跟你离婚，但你也犯不着把我往死路上逼吧。
你从18年前开始就已经把我往死路上推了。我同意跟你离婚，但是你的财产要分我一半。还有月月，是我周家的种，她也必须跟我。周明远，你还认为你跟我有谈判的资格？你什么意思？你以为仅凭你的3言2语就可以把我架空吗？你留着这些话对法院说吧，这是你18年来在苏氏所犯下的所有罪证。这怎么可能啊！这么多年，你一直在暗中搜集证据。我愿意帮你做账。正好，我等的人也来了。苏总，我们已经按你的安排，将周明远名下所有的资产冻结。知道了。周明远先生，我们现在以非法侵占他人资产、故意伤人等多项罪名逮捕你。这位小姐，你涉嫌非法危害他人人身自由，请跟我们走一趟吧。小姐走。苏若涵，我不甘心，我一定会出来的，你摆脱不了我的。妈，宝贝，对不起，这段时间是不是吓坏你了？妈妈这么做也是为了保护你，为了让我们能过上平静幸福的生活，所以我知道了，妈。只要能和你在一起，我就很幸福。妈妈也觉得很幸福，妈妈会一直陪着你的。妈，有你真好。